宇宙源头的光，放松呼吸，疗愈气息冥想。找一个安静、舒服的地方，坐下或躺下，轻轻地闭上眼睛，让肩膀放松，让胸口柔软。此刻不需要去压抑呼吸，也不需要强迫深呼吸，只要轻轻地、自然地呼气、吸气。吸气时，感觉空气进入你的肺部，像一股柔和的光，慢慢灌满胸口。吐气时，将累积在喉咙、气管、胸口的紧绷与压力，随住每一次吐气，温柔地释放出去。现在，想象在你的头顶上方，有一道金白色的光，那是宇宙源头最纯净、最慈爱的能量。它没有条件，不带评价，只是静静地流入你体内，如同宇宙在对你说：我在这里，一直都在。这道光从头顶流入，经过喉咙，经过胸口。当光流过喉咙时，感觉那里所有的紧绷、前躁、发炎都被光温柔包覆。每一次呼吸，光都在帮你润喉、顺气、舒展气管。当光流进胸口，它像一片温暖的晨曦，照亮肺部的每个角落。你可以想象，每一个气泡，每一寸呼吸的路径，都被清洁、洗涤、净化。那里的压力、痰、紧缩、喘不过气的感觉，都慢慢化开，变成一道柔柔的雾气，从吐气时释放出去。现在，感觉你的胸口变得宽阔而柔软，每一口气都像是一份礼物，带着新鲜，带着生命。你可以在心中默念：我允许呼吸自由流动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我的身体。宇宙的光正温柔地修复我的肺与气息。随住每一次吸气，你吸入的是宇宙的纯净能量；随住每一次吐气，你释放的是压力、焦虑与不安。现在，让光继续扩展，包围整个身体，再慢慢扩散到你周围的空间。你的房间，你所在的地方，都充满着这份金白色的光。这是爱的频率，疗愈的频率，生命的频率。你的身体与宇宙共振，你的呼吸与宇宙的节奏同步。你与这份无限的能量相连，不再孤单，不再紧绷。在这片光里，你可以感觉到胸口的空气变得柔顺，喉咙变得清透，呼吸变得很深、很慢、很稳。每一次呼吸都是一次回家。最后，轻轻对自己说：谢谢我的身体，谢谢我的呼吸，谢谢宇宙的能量正在帮助我康复、放松与平静。感觉胸口有一股暖流在流动，那是你的生命能量重新启动。慢慢活动手指、脚趾。当你准备好了，可以轻轻张开眼睛，也可以沉沉睡去。现在的你，呼吸顺畅，心情平静，被宇宙的爱包围着。